然后哎，有一个是辣的，应该挑出来。对，这是辣的。单独放一下。咱们的1号链接，6块6毛7。今天别再举报我了，昨天不知道谁举报我，干疯了这。哦，行。今天我说话注意点，这些。辣的他拉2个袋啊。好，然后这2个要辣椒不？不要。好的。对，不然呢？直接看吧，我播着播着直接。